本节目由靠谱的杜小满独家冠名播出，生意资金要周转，靠谱就找杜小满。来，三、二、一，祝大家兔年快乐！过年了！好，新年快乐！新年快乐！新年快乐！喜庆喜庆！再见啊！再见啊！哎，今天这个太开心了！我在东北30年，我也没参加过这个呀。太开心了！哎呀，出汗了我都，进屋还得缓一会儿，这一趟有氧。哎呀，疲了。哎呀妈！哒哒哒哒啦哒哒哒哒哒哒啦哒哒哒哒哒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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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行了，好了。行了，好了，打打啊！太浪漫了，这是我见过最浪漫的舞蹈。哎呀妈呀，可不行，累死我了！哎呀，太开心了！东北文化真的太感染了，就是你可以肆无忌惮的玩、跳、开心。没这么开心过。干活了，干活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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来吧，粉丝得泡起来吧。我来吧，我切棵葱。我来。写春联了，我专门想了一个定制版，五哈的，那太好了。哎呦，这可以啊，好看好看。这个弄完肯定贼喜庆，你看这个，喜庆，确实喜庆。那我把贴上去得了呗？可以。咱铁门是不是贴一个？放的。行。这个应该是左边，他签字是、哦、对对对是。行，那来吧。行吗？可以。看正不正？正正。你退出去，退出去看。可以可以可以。好。这边。哎对。那边贴还行啊，对，那个给他拿手顺那个，那个贴反了，怎么能？真的？叔叔这边的，叔叔不是落款在那边，落款应该是在这边。你确定啊？我确定，我确定。人家还不确定，那得换，那得换，换换，那必须细致。这样直接一块把那个提过去，提过去，可以可以。哎呀，这也太尴尬了。关键叔叔说的很那啥呀、啊？对，叔叔说的像自己写的一样。对，对，好，好，行，先赶紧过去，先把这整了。嗯，曹哥，哎，一个醉酒杯。哎呦！太坏了，来，再给我来一个。好球。哎，传我一个，好球！还是你厉害。我们还有一个五哈的还没贴。我范老师可以吗？范老师还是得垫个椅子。这个只能踩一下了。不用，我骑着你上去吧。我肯定架不住，我架你、啊。我炸！哦，哎呦，可以哇，稳的。等一下，我退后看啊。再上，再上。好，右边有点高，右边有点高。这样。还有一丢丢。这样吗？我怎么觉得右边还是高一点呢？啊？这样吗？这就斜了。左边好像还得再高一点。再高，这斜了。我这不斜。是你斜吗？不是，整体往右一点点，还用再下来一点吧，下来一点点，不好，
范哥不行了，范哥不行了，别动，你不是不行，你别动啊，你别动啊。好了吗？没有，马上。别着急，别着急，小鹿。啊，没急。现在往哪？往左一点点。我就歪的呀。不是，关键是这太长了。我只是觉得这东西有点歪。不是，它贴里边，这太长了。你一定要这样，你要贴实，让它这样拐过来，中间贴好，然后这样拐过去，贴着它。你现在是属于外面这有人瞪着它。对，但是这个太长了。我指的意思就是你要贴住它，然后让它这样拐过去，你不能让它这有这啥呀？这是。你这拉的是横幅啊！你这个那个鹿晗啊，你扶着他们就下来了啊。对不起，我觉得我上去，我爱他那个。对，你这踩椅子吧，椅子好，椅子不是，我还挺想骑的。可以 ，OK， 灯笼给它挂旁边吧。是，可以，完美，高了，刚好，高了，高一点点，好，再挪，往下一厘米就行，一点点就行。哎。这样呢？可以。那你那个胶布不行吗？没事，先把这个先粘上，再用新的，再固定一下。看看。还有一个最后一个符。对。我的衣服，哎，谢谢。OK， 同学了，同学了，看一看，检查一下，还一张。哎，那东西呢？啥呀？那张呢？那他拿进去了吗？你问一下，问一下，问一下。哎，那张横幅呢？那张横幅呢？哪张？刚刚摘下来的那个，没看见啊。啊？哎，老舅。哎，这儿。我们刚才最后摘下来那个拿哪儿了？你们摘我没拿，没经我手啊。那海涛哥知道吧？哎呀，就在门口吧。我就顺手放门口了，好像是。哦，我看看，找着没啊？没有，他们说在顺手放门口了。没有，没了，车哥。问，他们说顺手放门口了。那么大一个东西，这么个大东西你都看不住，你拿？刚你拿的呀？我没拿。哪儿？他们拿了，我在贴这个。这么冷吗？去，太冷。你啥用？不够啊！不够凉。哎，去找找呀！你们没有？没有？没有？来。那你把衣服脱一下。你拿的？这是我拿的吗？这在我衣服里吗？哎，呼呼，有人淘气，来吧，可以。这群人出去帮人贴窗帘，是不是开除多少回了？得退多少钱给人家？
可以。快快快，又该做饭去了。来了来了，哎叔，谢谢啊。都分割好了，都给你送回来了。哎呦，谢谢谢谢谢谢。这老些呀，哎呀妈呀，辛苦了啊，大哥。先搁地上再擦。哎，来，往里。这么看四大盆是挺震撼哈，太震撼了。啊，那排骨我感觉老香了，得炖上。沙子菜我来，把酸菜皮也不投了吧。哎呀，刀挺快，正好。搁那边烧。那边快啊，嗯，那边快。对，烧着吧。烧着。我来，我来，都让我来，你就指挥我就行。倒油吧。下吧。这我们凉拌菜，生抽呗。我可以再搁点糖。嗯，可以。嗯，以后你就叫凉菜欧巴。行。好，等一下啊！哎，王冕来了。哎，大家把那门关上，把门关上，不想让苏和一知道。哦，就是因为我们前面就跟他们说，孩子不能来，为什么不去浙江看他们啊？不也挺想孙女什么的吗？然后他说，一个是孩子们也忙，机票也贵，所以呢，我们想就大家伙儿给他准备往返机票，去家乡看一下孩子啊。没问题，没问题。我们准备机票，但是呢，我们玩个游戏，大家把这个东西干完了。好，行啊，咱赶紧玩完，我们就开始干活了。咱赶紧玩完，大家开始干活啊。来，把这凳拖到中间啊。抢凳子吗？我们传统游戏啊，接歌。啊，又接歌了，你看这还能不是那个吗？挨个唱排队很简单啊，不要来这个。什么叫很简单？上一季已经崩溃了。哦，你们玩过，是一人一句，然后必须唱完整一首歌，很熟的歌你都接不下去，接不下了。听一下哪首歌啊？哎，走秀了。哎，这可以啊。胜利的话，我想要带你回家，在那深夜酒吧，那管他是跟是假，请你真情摇摆，忘记中意了他，你是最美赢家，你知道吗？这是最好的时代，只是最爱的时代。左边跟我一起画个龙，在你右边画一道彩虹。对，在你胸口上比划一个郭富城，左边右边摇摇头。分一下吧，一人背几句。我觉得像那种这个简单的给范哥和涛哥，对对对对对，他们就容易记得住。第一第二我来，然后大哥在那深夜酒吧，哪管他是跟是假。完了，不，你中文你告诉我就行。哪管他是真是假，哪管。你谁滚、啊、又急眼了，快点吧，又急眼了你不用唱那么标准。那不行，咱俩换，你唱一二。对，然后是请你尽情摇摆，忘记心中的他。王冕这几句，你是最美人家，你知道吗？这是最好的时代，这是最爱这时代。如此动感的节拍，非得搁门口耍帅。左边跟我一起画个龙，左边跟我一起画彩虹，在你右边画个龙。不管多热，都不能脱下我的皮大衣。东北出在霹雳地 ，DJ 瞅我也着急。哎，可以，到大哥了。心雷的话，我想要带你回家，带你回家。哦，哎，你这不会。最心你带你回家，在那深夜走。大哥，你还有呢？还有，管他是真是假，心里的他带你回家，深夜走吧，心里吧。这是最好的时代，那是最好的时代。没地儿了，心里的他，那管他是真是假。超哥，该你了。我是哪句？在那深夜酒吧，哪管他是真是假。东北初代 PTD， 我后面是你，
自己写的看不清呢。能记住不？你俩那块儿，冲的东北初代 BDD DJ 瞅我也着急 ，DJ 瞅我也着急。东北初代 BDD， 东北瞅我也着急 ，DJ 瞅我也着急。东北瞅你着啥急呀？我把这个丑写的太宽了，一看就是 DJ 日秋，你知道吗？那也应该是 DJ 日秋啊，哥。是不是我想带你回家啊？对，心里的话，我想要带你回家。对啊，我想要，想要，差一个要字儿，两个食指就像两个窜天猴，不是两个手脚就像两个食指吗？对，指向闪耀的灯球。快写下来。两个食指就像两个窜天猴，指向闪耀的灯球。两个食指就像两个窜天猴，就像两个窜天猴。然后呢？食指，不是吗？指向，对啊，指向，指向什么？指向什么？指向闪耀的灯球。想给大哥挑个简单的，结果词儿最多了。来，跟音乐走一遍。你在我后面。我在你后边。对，来，争取一炮成啊！多简单个歌啊！哟，哎呀，所以一听这个歌就变成这样了。还没到呢啊！咋不停呢？马上，哇！2 1 2 3 走，神雷的发，哎，我想带雷回家。再拿上一套吧，打滚打西藏西嘎，请你纵情拥抱，忘记纵一滴他，雷是最美的歌，你记住吗？这是最好的时代，这是最爱的时代，前面哪里来的大井盖，我拿脚往里迈，如此动感的节拍非得搁门口耍帅，我蹦迪的动线上面怎么能有障碍，大背头啊，飞飞机啊，东北初代 PDD DJ 秋也着急，画的龙在右边画一道线，到这段曲儿到这段了，那我咋办呢？唱错了，唱你俩别唱成慢的，不是大背头 BB 机50里的007，你啥头大背头 BB 机，不是那么唱的，大哥，你把我的伴奏给占据了，他把我的伴奏占据了，来吧，准备啊。神雷的发，哎，自然点，好，还有一点就是，你唱歌的时候不要看我，好吗？我没看你啊，你刚一直往后看我，不，我要准备的，我得让你上位啊，乖一点好吗？乖一点，好吗？不要往后看，会影响到我。好，可以，谢谢。好了啊，准备。脑子抽抽了。哎呦！神雷的发，我想要带雷回家，在那深夜草坝，那滚他西藏西嘎，请你纵情摇摆，忘记纵一滴他，雷海最美人家，你知道吗？这是最好的时代，这是最爱的时代，前面哪里来的大井盖，我拿脚往里迈，如此动感的节拍非得搁门口耍帅，我蹦迪的动线上面怎么能有障碍，大背头 BBG 50里的007，东北初代 PDD DJ 瞅我也着急，我脱热都不能脱下我的皮大衣，身上动作必须跟我整齐划一，来左边跟我一起画个龙，在你右边画一道彩虹，走起，来左边跟我一起画彩虹，在你右边再画个龙，别停，在你胸口上比划一个郭富城，左边右边摇摇头，两个食指就想穿天猴，指指闪耀的天猴，哎呀，两个食指就像两个小天猴，两个食指就像两个穿天猴嘛，指向闪耀的灯球，指向闪耀的灯球，你想的是什么？我就说两个食指就像两个穿天猴啊，你少说了两个。
刚才真的很像吵架。错那咋办了？那咋办呢？那咋？你开咋办？也只能这样办了。他刚才排到后面问我两个啥？我俩是两个啥？两个什么？两个食指就像两个窜天猴。两个食指就像窜天猴。你看看你给我写的啥？两个你自己写，你自己写的。哎呀妈呀，来一遍吧，行吧，来吧，后面路还长呢。1 2 3 4 哟，神雷的发，想要我带你回家。我想要，谁想跟你回家呀？我想要带你回家嘛。左边右边摇摇头，两个手指就像两个食指。指头，两个叫食指头。我要去看我的酸菜了，我不行了。两个食指就像两个钻天猴。我要去看我食指头，食指头。我蹦迪的动线上面怎么能有障碍 ？BB 机呀、啊！坐。大背头呢，哥？大背头呢？哥，咋就直接就 BB 机了呢？我透过了这 BB 机大背头啊！什么什么大飞头？什么大飞头？两只 BBC 的穿天飞头。两个大飞头就像两个穿天猴。别搅和的了，马上就晕了。你现在错的频率已经往前一步步推进了。别错了啊！第一句是什么？都别错了啊！好，心里的话，我想要跟你回家。带你回家，大哥。啊没事，好了啊，准备。哟耶，哟耶，哟哟，哈，哟，哟，耶耶，哟。1 2 3 ，Let's go。深夜的话，我想要带你回家。在那深夜酒吧，那管他是真是假，心里总情有悲，忘掉总忆起他。你还最美丽呀，你自己走。回来什么？心里总情有悲，忘掉总忆。过了，忘记总忆起他。忘记总，我发音不标准，最主要还是发音忘掉。我说的就是忘记，忘记啊。但我记调不分，我这个人。全场必须跟我一起整句话，一到妈妈，妈妈。我的大脑从来没有这么乱过。心里的他，我想要带他回家。什么东西啊？在那生。带雷回家呀？太费劲了，我从来没想到我的歌这么有难度。在你右边这画条走，别停。在你胸口上。谁错了？我错了。你问老弟。在你右边再画个龙，你家龙按个说呀？龙不是条吗？一个冰棍儿，我能说一条冰棍儿吗？谁要说这是个好歌，这我都跟他急。这啥歌啊？一个龙。大哥都已经是最强王者了，好吧？来吧，就是这遍了，朋友们。好，就这遍了。我已经能唱整首了。哎呦，可以啊。你唱整首吧。超哥，要不你来吧，不要什么都信。好，准备。哎，太难了，这要不是我的歌，我想死。1 2 1 2 3 ，Let's go。心里的话，我想要带你回家。在那深夜酒吧，没毛病。他是真是假？请你总情有悲。忘记中意的他，你是最美人家，你知道吗？这是最好的时代，这是最爱的时代。前面哪里来的大井盖，我拿脚往里迈。如此动感的节拍，非给门口耍帅。不是，你这都线上面怎么？什么呢？喂，老兄，我发誓我真不是故意的，朋友们，我真不是大哥。来来来，哥。
不是海涛，你别，你一定要唱准。哎，怎么？我没事啊，没拦着我呀、啊。这是原唱啊。我没事、啊。原唱。没拦着我。范哥，我跟你说，都不跑调了，都唱的。那就我不看他，我就不走调了。不是你们唱的，给我都不会了。哎，怪我们，还怪我们。来，好好来一遍啊！别闹了，别闹了，别闹了。最后一遍，快点，干活去吧。好，来，来来来来来来。神雷的发，我想要带你回家。在那深夜酒吧，哪管他是真是假。请你先请右臂，王子中意你他。你是最美人家，你知道吗？哎呀，这是最好的时代，这是最爱的时代。前面哪里来的大井盖，我拿脚往里迈。如此动感的节拍，非得搁门口耍帅。我蹦迪的动线上面怎么能有障碍？大背头、玉米机、五十里的007，东北初代贝雷迪，迪姐瞅我也着急。我多热都不能脱下我的皮大衣，全场动作必须跟我整齐划一。在左边，我想要带你回家。在你右边画一道彩虹，走起来。来左边跟我一起画彩虹，在你右边再画个龙，别停！来左边，啊！我去你！哇！我回头给大哥提示一下，我就快跟不上了。我就把他一个人，随便你们给他个什么惩罚，我们去帮他们，好吧？干死我吧！要不干死我吧！你们干我一锤！来吧。啊，好，好，赶紧的，来来来来，最后一遍，大哥，我这次不提示了啊，不提示，来来来来来，来了，你看这么好的综艺效果，导演组都不喜欢了，是真饿，来吧，就是这遍了，朋友们，好，就这遍了，这遍我们要最酷的、最饱满的状态，好吗？来，好，朋友们，就是这遍了，来，哎，有，造型，我们造型摆出来，造型不能输，来，没。醉神雷的发，我想要带你回家。在那深夜酒吧，哪管他是真是假。请你尽情摇臂，王子中意你他。你是最美人家，你知道吗？这是最好的时代，这是最爱的时代。前面哪里来的大井盖，我拿脚往里迈。如此动感的节拍，非得搁门口耍帅。我蹦迪的动线上面怎么能有障碍？大背头啊 ，BB7 啊，五十里的007啊，东北初代霹雳 D 进球我也着急。我多少都不能脱下我的皮大衣，全场动作必须跟我整齐划一。来左边跟我一起画个龙，在你右边画一道彩虹，走起。来左边跟我一起画彩虹，在你右边再画个龙。别停，在你胸口上比划一个郭富城，左边右边摇摇头，两个食指就像两个天线猴，指向闪耀的灯球。雷的发，没毛病，没毛病，没毛病，这 flow 完全没毛病。雷的发，我想要带你回家，在那深夜酒吧，哪管他是真是假，请你尽情摇摆，忘记中意你他。你是最美人家，你知道吗？哎，可以了，太不容易了，可以，整得我半年之内不想唱这首歌了。大哥，太不容易了，太不容易，太不容易，可以，我唱吐，我要吐了，真的。我们可以完成那个事情了，我们就后面给他们安排。哇塞，好的，好，走，帮忙。帮忙！出锅之前再整点胡椒粉跟香油啥的。到了东北，必须带大家尝一尝烧烤界的天花板。好久不见呀，王老板。王冕回来了。老板，你这店面五年如一日，早就想装修一下了，可就是……老板，明天是不是得发工资？不发，我去五哈节目组扫地了啊！大可不必，我跟你说，那五哈节目组比我还抠呢。等我还两个，要不问朋友借点儿？算了，张不开口。小王啊，下下的房租啊，别忘了。处处用钱，太难了。别慌，给你介绍一个靠谱的朋友，日常进货，店里交租，给员工发工资，垫付货款，就找朱小凯。
上194元。你看，资金周转、生意收款都能用杜小满。你们就别乱走了，坐下吧。那我们把这个板子拿上去啊，就把这板拿下，光那个桌上就行了。准备开饭了。DVD 啊，中央电视台1998年春节联欢晚会。哎呀，我过年贼爱看春晚，我音乐一出来，回忆全来了。来来来，上菜了。来，杀猪菜。我觉得够了，开席吧。好。哎呀，丰盛啊！叔，婶儿，辛苦了，我们呢很有幸，这次呢有这样的一个机会，在这儿当一把您的孩子，对，好吧，然后也祝你们身体健康，新年快乐，一切顺顺利利的，对，谢谢啊，谢谢谢谢，来吧，吃年夜饭了，过年喽，过年了，这几个娃也没帮这啥忙，哎呀，一切都好啊，啊，谢谢。冬瓜，来个冬瓜吧，吃吧。尝尝怎么样？就酸菜馅饺子。我妈过年也包酸菜馅饺子，好吃吗？嗯，饺子老好吃了，好吃，香，蘸点蒜酱。这个酸菜啊，我妈到了长沙，她就想做酸菜。嗯，结果长沙那温度不够，不行。哎呀，哎呀，试着激了一下都激不出来。但是咱是酸菜馅饺子吧，到那要是可能是过了关。就没有酸菜馅饺子了，就咱都没有。嗯。亲爱的小朋友们，电视机前的小伙伴们，我们给大家哎，何老师，金龟子。金龟子。小朋友们，这我翻到98年的春晚。98年，我刚上大学，刚到北京。我那时候上小学嘛。我就记得那个98年那会儿，就一到过年了，就等着看春晚，然后等着就热热闹闹的。对，就这顿饭嘛。你98年干啥？有卖尿床的，卖房子呢，尿床的，4岁，4岁卖房子，事业心挺强啊。我98年小学呢，故意在踢球呢。那一转眼25年，叔叔在一起多少年了？嗯。一九，我们结婚是1981年，81年，40多年了，我2岁，哎，那时候，谁追的谁呀、啊？那你看呢？哎，谁追谁？他追的呗。哎呀，哎，你看叔，不是你那意思。你看谁追谁呢？是不是那意思？但是我再说一个真事儿，那个到结婚的时候，我们俩手拉手的时候就一次。要结婚之前？哎，我们上哈尔滨去买东西，我姑家在哈尔滨。完了，我姑说，看场电影去，这是上电影院吗？因为吧，我们是农村的嘛，我怕那个看电影走丢了，这么拉的手。这是哎呀，而且还是一个非常还不是那，还正当理由，哎，很正常，很正常的，很正常，就是咱俩得拉吧，不知道怕你走丢或者怕我走丢了。那时候那人可腼，是腼腆，腼腆，嗯，你就是在一起走道要来人啥都得分开，不好意思，觉得不好意思。是。那场电影是什么电影？忘了，这谁管那玩意儿呢？完全没心思看，没心思没搁电影看。来，哎，敬叔和姨啊，
但是我们通过这一次相遇，通过这一个节目吧，他永远都会留下最美好的记忆。嗯，对。希望你们俩未来的日子还是这么恩爱，嗯，身体健康。哎，谢谢啊。老舅今天在那个拖拉机上，在三驴蹦子上说了一句啥？他说：“哎呀，我想等那个我70岁的时候，我看一下那个今天这个节目。”对，像那海涛，像今天邓超就有发那个感觉了。哎呀，怎么就好像回原来像春节的那个气氛了？因为现在确实年味儿不浓了，嗯、对，没以前真的，嗯，而且特别是很多都在异地，或者说在异地工作，然后在异地结婚生子，然后大家都是哎，反正现在通讯也方便，视频吧还好，视频挺好的。很多说啊，你们忙就别回来了吧，嗯。那可不是吗？他们就这么心疼孩子。昨天我就说过这个句话，天底下最能撒谎就是父母啊！你不用念我啥，有钱没事儿，是不是经常这么说？嗯，这是老人都是这样。那说婶儿，辛苦了。没事，你别这老人说辛苦，没事没事，你们来吧，也是我们的荣幸。我儿子姑娘今天过年不回来吧，你们回来了，我给我一个特大的惊喜，还今天一辈子都不会忘记，很久没有这么高兴过了。我敬你一杯，叔爷。我们这两天来完了，真的是第一个是添了不少麻烦，第二个呢，我们也说心里话很喜欢这儿，很随便。嗯，所以我们就是发自最真心的祝愿，希望你们俩身体一定要好，身体健康，然后高高兴兴的。好了，谢谢。哎，谢谢宝石。我敬叔叔姨，因为就特别不一样啥的，因为又把这个春晚打开了。这个春晚就是一播出来了，一下就那个过年的气氛啊，这一桌年夜饭啊，就真是这个感觉。然后就你看叔阿姨说我们来了，你们开心开心，我们来了，我们才跟真开心呢。啊，真开心！超哥扭个秧歌，那开心那一下午。孩子回家都这样。对对，开心，因为我那个四个上面的老人去世很早，我已经，因为我你看我8年没有回东北嘛，就是因为东北已经没有老人了，就是没有办法回东北再过年了。然后爸妈就是搬到大连去了嘛，所以真是这是8年没有这种回到家里面东北这种热炕头这种过年那种感受了，所以非常开心。然后阿姨非常感谢您，就是今天非常辛苦，辛苦，谢谢谢谢。祝阿姨不辛苦，只要你们再这样吧，开开心心的，开心开心极了，开心就好。来，叔，我敬你，我敬你。陆航，谢谢。哎，那没有。大哥来，我得是最后一个。我经历过不少，我也50多岁了，50多岁能享受到在东北这样一个年份，又是在家里。我首先祝你们俩身体健康。谢谢谢谢。第二个，就是你能让我们这些人能感受到一种家的感觉。谢谢叔叔，谢谢姨，给你们添麻烦。希望你们有空都到我们各个地方走走，有北京的，有上海的，有长沙的，孩子们来安排。哎呀，全国各地以后的，谢谢谢、啊、哎，好嘞，过年好，大家过年好，过年好。哎呀，我们给叔唱一首，过年了来表演个节目，唱个那个歌。对啊，行行行，有伴奏不？唱个伴奏，没问题。来，有，是，哎，神雷的发，真要跟你回家。在那深夜酒吧，那管他是真是假，请你尽情摇摆，忘掉中意的他。你是最美的那，你知道吗？来，这是最好的时代，这是最爱的时代。前面这咋整啊？让我开通会员。前面要会员了。
咋回老舅，你要会员你跟我说，自己哥都舍不得听。刚刚开通，成功开通，老舅专门为了听自己的歌，大过年呢啊，充了个会员。我为我输我充会员没毛病。真理的花，我想要带你回家，在那深夜酒吧，再管他是真是假，请你真情有备，忘记送你的他，你最美的，你知道吗？来，这是最好的时代，这是最爱的时代。前面哪里来的大井盖，我怎么拿满串串？动感的节拍被他跟门口耍帅，我蹦迪的动线上面怎么能有障碍？大背头啊，零零七啊，五字里的零零七啊。着急，管住我热都不能吞下我的皮大衣，全场动作各个总齐划一，来左边跟我一起画个龙，右边画一道彩虹，走起，来左边跟我一起画彩虹，在你右边画个龙，别停，森雷的发，我想要带雷回家，在那深夜酒吧，拉管大谁跟谁家，在外江边留白，风云让我开发，谢谢大家，那个怎么的？那时候今天挺高兴，挺乐呵，过年了吧，大伙儿乐呵。嗯嗯，来，师傅，来，快进。来一口，来年万事如意，事业有成啊！好，那咱收拾收拾吧，咱收拾收拾，走了。海涛，我跟你说句话啊，怎能行？那不论什么时候，不论什么来。哎呀，我们。肯定有机会见面呢，一定的，说，肯定有机会见面呢。你们就好好保重身体啊，说，不知道啥时候就见了啊，缘分就是这样。走了，师傅。嗯，师傅，辛苦了，阿姨。没事，坐哪去？海涛啊，哎，那个在外边注意自己身体啊。妥了，那肯定的。来。大哥，人不要送，没事啊，留步吧。好，留步了，咱喊个老爸老妈再见，好吧？好，可以。老爸老妈再见，谢谢。路遥马急，人们走走停停，潮落潮起，看遍世间风景。过年好。姑娘好，回忆戏倒映在心底，是否换来想要的剧情？现在我要出发奔哈尔滨机场，谢谢大家，现在出发了。辛苦了。没事。OK。好嘞。本节目由靠谱的杜小满独家冠名播出，生意资金要周转，靠谱就找杜小满。首先庆祝赫赫阳康啊，嗨起来，充满了能量，欢迎大家来到第一届沈阳滑呲溜大赛。哎，风组，哎，咱玩踢网免吧，对，他正好移动着。来，快，嗨起来，朋友们，水。
谁把水桶干我脸上了？We are family。想不想跟我们在一起开心？呀！陈赫，你来主持这个大局啊！哎，你别动啊！你别动呀、啊！这个你刮什么刮？刮什么、啊？我得挂住他呀！别刮呀！这很好猜，主要是。哦。来，开始。哇！我的天哪！你是食蚁兽吗？老婆，我们谢谢，谢谢，谢谢，好。小叔，哎，你好，你好，来一个，来家里来铁了，来来铁了，哒哒哒哒啦哒哒哒哒哒哒啦哒啦哒哒哒哒啦哒啦。陆华，一会儿到集里边，你在我身边。哎，好，因为有我，他们别人不能不敢哈啊，不能放肆。好了，不能放肆，保镖。不敢当。哎，石头，我说一个，你别不高兴。上微博回顾名场面，分享你的五哈三观后感。上微博参与哈哈哈话题讨论，和五哈团一起游历大好河山。更多精彩内容尽在新浪娱乐微博综艺新浪综艺，上新浪新闻客户端搜索超级剧综看节目更多精彩内容，来网易新闻关注超级 IPG 频道看更多节目精彩内容，百度一下生活更好，上百度 APP 看更多精彩内容，上知乎搜哈哈哈，和知乎大众一起热聊节目话题，学外语看世界，用网易有道词典 APP， 有趣有料有爱的娱乐资讯尽在鱼罐头，共享创业就选竹芒，聊天斗图就用闪萌表情，真职位好企业找靠谱工作，上智联招聘，来贴吧参与综艺话题得奖品。拜拜。感谢微博新浪娱乐微博综艺新浪综艺新浪新闻腾讯新闻网易新闻网易娱乐网易号百度百度问一问百度贴吧新华网文娱网易有道词典知乎 Zucker 封面新闻一点资讯头条娱乐竹芒科技天意爱豆弯潮 style 闪萌智联招聘探日报至于成果娱乐影视聚焦魏范中华万年历华语之声一场超级一星网环球在线飞熊鱼罐头小白娱乐中华娱乐网北京文娱网环泰娱乐网对本节目的大力支持。